这俩蓝环章鱼是不是亲嘴的时候给对方毒死了？自打我又看海鱼之后，怎么又管我叫海洋之仔呢？今时不同往日了，铁子，来给你们展示一下成果啊！你瞅这斑马鳗和小斑鲷活得多好，还有这对大螳螂虾都让我养蜕皮了。蜕皮说明啥？长大了。难得蜕一回这么完整的皮啊！这皮有人要没？我拿出来晾干，你们拿回去当个小摆件啥的，我觉得能不错。还有蓝环章鱼，我养的那可以说是另一个啊，也含笑九泉啊。没事，咱再来看螳螂虾，那个小螳螂虾可。杨勇，他平时就乐意玩点花样啥的，我也乐意撒点小花。这个尸体我一会儿处理，我必须得先证明自己。海鱼确实是难养点啊，但是淡水鱼哥们现在养的一点毛病没有啊。这老德曼饲养时长2年半，除了之前身上烂过一回让我治好了之外，出过别的毛病吗？好像刚出了点。又烂了。电鳗这玩意儿身上没有鳞片，所以皮肤特别容易烂。一旦没治好，哪怕像胳膊这么粗的电鳗，那也是说死就死。没事儿。正好给你们展示一下我对电鳗皮肤病治疗这一块四海参的理解。根据电鳗的病情和水体大小按一定比例往里下土霉素，加入温水，不停的搅拌，让糖一层和粉一层融化于水中。然后大家漏出药之后，再次加入温水，用力碾碎，使其彻底融化于水当中。粉一层剩点无所谓啊，就当挂线了。给大家甩个电鳗蛋花汤，这就 OK 了。过2天换回水，预计1周左右就能好。哎。这怎么大冬天屋里还有苍蝇呢？站多眼底下抠不下来了。来吧，处理蓝环章鱼尸体。声明一下，这肯定不是我养死的啊！怎么好就是他俩产生爱情了，亲嘴的时候给对方嘴咬破了，完了就毒死了。我跟你们说，这玩意儿不能乱撇，扔垃圾桶里，流浪猫狗捡了吃必死。埋土里这块地来年可能都寸草不生。但是养死过几十只蓝环章鱼的我，他创造了个好方法。烤干，然后放1周再埋，这样一来毒性可能就挥发没了。灵感就来源于之前有一只蓝环章鱼死地变成干的，让我抠进来之后，不小心让原来养的金色浣熊蟹黄面啪嚓舔了一口，它没死，就说明蓝环章鱼干可能是没有毒的。怎么还有点香呢？